大家好，欢迎收睇为你推介。今日为大家推介的文章是帮讲出声博客施智珊所写的，他的文章题目是《习主席一锤定音，香港疫情指日可控》。香港第五波疫情大爆发，每日逾千宗的确诊数字，去到最近单日都过五千宗，令市民心情焦虑不安，民生經濟大受影響。有些專家預測每日過萬宗確診，未到疫情高峰，更是令人心以為憂。近日菜價飆升，一些超級市場的食物貨架空空如也，醫院和隔離中心的床位爆滿，檢測數量追不上疫情發展嚴重滯後，有些確診者甚至幾日仍然未能夠送院隔離，被迫留在家裡。作為國家的優秀特區，香港的疫情慘況如此狼狽，令人情何以堪。但近日看新聞，見到頭版大字標題寫著習近平控疫壓倒一切，中央全力換港，相信很多人和筆者的心情一樣，頓時覺得心裏面踏實了很多。中共總書記、國家主席習近平對香港疫情的重要指示，就是如今香港爆疫下人心虛怯的最大壓倉石。此話並非恭維之言或者盲目唱好，而是國家從來都是香港的最大靠山。習近平指示把盡快穩控疫情作為當前壓倒一切的任務，動員一切可以動員的力量和資源，採取一切必要的措施，確保香港市民的生命安全和身體健康，確保香港社會大局穩定。中央各有關部門和地方要全力支持和幫助香港特區政府做好防疫抗疫工作。有了這三個一切和兩個確保，相信內地對香港的抗疫支援將會很快到達。除了能夠提高檢測量的火眼實驗室，其他支援香港的醫療物資和人員，相信亦都將會很快來到香港。中國速度從來都無需懷疑，只要中央決定遲緩香港的抗疫，香港邊度有不成功的道理啊？當然，抗疫亦都需要官民同心。香港疫情失控，要市民強制檢測、輪候之苦，深感明白。特區政府亦都應該吸取教訓，在安排上面應作改善。兩年的戰役，市民都願意配合，指望政府別再離地。話說回頭，中國的抗疫策略卓有成效，成績早已經有目共睹。雖然維持這個策略的成本不輕，但卻有效地保護了14億人的健康生命。截至2月中，相比美國至今已經有7800萬的人確診，超過92萬的人病逝，究竟還是不是西方的月亮更加圓呢？如果沒有偏見的話，相信不用多說，大家都很容易得到答案。早幾天在媒體上看到有一幅漫畫，覺得很有啟發性。漫畫分兩邊，左邊寫著與病毒共存只能與西方通關，右邊寫著動態清零才能夠與內地通關。言簡意該，相信不用多說，大家都應該明白與病毒共存並非香港的選擇。當然，在疫情大爆發的情況下，大家心情難免有些躁動，但目前對於動態清零這個信心和措施，絕不能夠因為疫情反覆而有所動搖。更重要的是，如今習近平已經明確指示動員一切可以動員的力量和資源，採取一切必要的措施，並責令中央有關部門和地方要全力支持和幫助香港。習近平這幾句話就是香港抗擊這一波疫情的定海神針，更何況一方有難百方支援，從來都是我們中國這個大家庭的傳統。十日建成火神山醫院、雷神山醫院的中國速度，大家還記不記得啊？定啲嚟，有習近平的一锤定音和國家支持，香港無需要自亂陣腳，只是需要齊心抗疫，疫情指日可控。
香港作為中國的一部分，在抗疫之上正在拖緊國家的後腿，中國正在實行動態清零，香港的確診數字就不斷地創新高。醫管局前行政總裁梁柏賢更加警告，可能在未來的一周累積感染個案將可能大幅攀升至超過10万宗。既然有消息指或者要行全民檢測，找到患者都需要找地方去隔離，有指港府希望在未來的2个星期內覓到20000间酒店公屋房間作隔離之用。據知保安局局長鄧炳強急召了多位的紀律部隊退休要員出山助陣，協助推行新的隔離安排。除了要員遲緩，港府另外招募了大概1000名的退休紀律部隊人員參與，危急時出手幫忙，真的要向他們致敬。既然是要採取新的隔離措施，港府似乎未想大規模地封區，但都希望政府可以盡快清晰透明地講解信息，更加希望全民檢測不會是指紋樓梯響，以遏止疫情真正斷尾。